番茄肥牛饭真香啊！哎呀，这味儿嘎嘎地啊！看看我家老杨今天做的番茄肥牛爆蛋饭有没有食欲就完了啊！老香了，老香了。姐妹儿想吃啥？开始做饭了。我啥也不想吃，咋的？我领你儿子在外吃完了。你们吃完了啊？那我还做啥呀？就我这不没吃饭呢。对呀。那这么，我给我自己做一个饭吧。你自己做点啥呀？简单好吃的啊，行。让你们仨出去吃后悔。做个番茄肥牛饭。哎呀妈呀，老杨，啊，早知道我不在外头吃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老香了，让你仨后悔。行，这我自己做啊，你们谁别吃。把西红柿去个皮，来个十字花刀，让你们不带我吃饭付出沉痛的代价。下次我一定提前给你打电话啊，带你。把这西红柿也上火烤一下，这样好扒皮儿。这个饭呢，我都想做老长时间了，但是我怕你仨吃多。正好今天你仨吃完了，我就可以撒开花的做一个香香的番茄肥牛饭。你太过分了你。把皮儿也得扒一下啊，扒完柿子把它给切开啊，切碎碎的，切点圆葱，不用，把鸡蛋。鸡蛋搅散，完事儿啊，配菜就这些，重点就是这个碗汁儿，味儿在这汁儿里呢。来一小勺盐，半勺糖，2勺酱油，1勺蚝油，半勺鸡汁就行了。没有鸡汁放鸡精，再来勺番茄酱，1勺玉米淀粉，半碗清水，搅拌啊，碗汁就调好了，味儿都在这汁儿里呢。做菜之前吧，调碗汁好处在哪儿呢？第一呢，量掌握好；第二呢，做过程当中呢不至于忘。好了，配菜完事儿，具体用料打在屏幕上了，记不住点收藏。开始做啊！嘎嘎香的饭马上做好了。我是真服你，自己做个饭还整这么带劲。我的口号就是做自己饭，让你们无饭可吃，让你们馋去吧。把肥牛先焯一下，拿出来啊，品质特别好。把肥牛下水里啊，这是原切肥牛，千万不要整这，焯一下，不用焯太长时间啊，变色就好了，给它捞出来。好嘞，备用。这个菜的重点啊，就在这个鸡蛋上。鸡蛋得过下油，油烧热了啊，把鸡蛋直接倒里头。哎，看鸡蛋起来了吧？啊，这是重点啊！把鸡蛋翻个面。哎呀，行吗？太行了！开始做啊！把圆葱炒一下，柿子放里，把柿子也炒出沙。这个时候放鸡蛋。哎呀，肥牛放里，灵魂碗汁儿浇上，盖盖儿，调中小火，炖5分钟啊！我给自己整个喝的。妈，还自己给自己整个喝的，整个果汁儿。你真行啊！来个鲜榨橙汁儿，扣上，盖上盖儿，炸一下。完事了啊！鲜榨橙汁儿，打样吧。这小橙汁太像样了啊！就一杯啊，随便喝。行，时间到了，番茄肥牛饭真香啊！哎呀，这味儿嘎嘎地啊！你们别后悔啊！看看我家老杨今天做的番茄肥牛爆蛋饭有没有食欲就完了啊！番茄肥牛爆蛋饭就这么做，这个菜吧，轻易别做，因为它太费饭了。好啦，哎呀，就这肥牛太香了，能下好几碗大米饭。看里面的鸡蛋，哎呀，太有食欲了，嘎嘎入味儿啊！裹满汤汁儿的鸡蛋啊，老好吃了。来上1勺，这也太有食欲了。放饭上，咦，浇点汁儿，这就是西红柿啊，太香了，拌一下啊！哎呀，番茄肥牛饭老香了，老香了。好呀，老杨，嘎嘎香，你太过分了，自己做这么香的饭，我也要再来一碗。太好吃了，娟。香米味儿吧？来点果汁儿，哎呀，生活简直美滋滋儿啊！饭也好，果汁也好啊，就有3人吃不着啊。